家人们，吃一个我们山东的特产啊，花馍馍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！哎，福字儿，哎，太好看了，都不舍得吃了。哎，这是福字儿啊，哎呦，我去，掰开了，这个不是夹心的吧？哇，这是什么面儿？这个啊，真好吃了。那咸菜配点咸菜。配点咸菜。哎呀妈，太香了！啊，没有。真香。然后撒地。